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 YouTube 频道。So， 这是我第一次用华语来表达我自己，还有就是录我的影片。如果你有看我前几个影片呢，我的影片都是用英语，因为我的华语，因为我生在马来西亚，然后我的华语不是那么的正宗，所以我想要我的影片稍微的专业一点，所以我就觉得我的华语很 Malaysian， 所以我现在已经很努力的在说比较标准的中文，就是平时我们都会，哎呀不好吃的啦，哎你要吃什么我要吃嘞。可是这一集呢是淘宝开箱，所以就知道淘宝是一个中国网站嘛，所以店名啊、产品的名字啊之类等等的东西，我不知道要如何用英语去翻译，也很难让你们找到那个产品，所以我就在我的 IG 上面我就 po 了这个 poll， 我就问大家我下一个影片要做淘宝开箱，然后你们觉得我要用英语呢还是用华语，结果有差不多五六十个朋友都投了华语，是差不多98%的人都投了华语，所以我就说好吧，我就踏出我的舒适圈用华语来录制这个影片给你们看，然后如果你们也喜欢更多华文的影片的话，可能我接下来的影片也可以用华文跟大家沟通。所以很明显今天的话题是淘宝开箱，可是为什么我拿着的不是剪刀而是一双筷子呢？因为我现在几点到吗？现在是3:49，就是下午3:49，可是我还没吃午餐，我什么都还没吃，我一整天就忙到现在，所以我的 Foodpanda 刚刚到。然后我也想和你们分享，因为现在是我们马来西亚一年一度穆斯林的斋月，就是 Ramadan， 所以现在的 Foodpanda 还有Grab Food 都有很多很多的 promotion， 所以我就从 Foodpanda order 了这个 Subway 的 salad， 你看你看，哇哦，满满的都是 sauce， 啊 ，Oh my god， 你们看，也太多酱料了吧。我的天，还有 cheese， 看得到，还有 cheese， 这是鸡肉，这是蛋，然后下面是满满的菜，我选了 cucumber、tomato 跟 lettuce， 我可以吃完再录吗？好吃，我就放一边。快开箱完了，我就可以吃。OK， 不好意思，让你们看到了我丑陋的吃相。So， 回到话题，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就来看看我这次在淘宝买了什么吧。OK， 所以这个就是我。差不多一个月前在淘宝下单的货品产品的东西，然后我之所以一个月后才会拿到呢，是因为我用海运，我本来是想要用空运的，因为可能1-2个星期就能收到，可是因为我里面买了一样东西，就是不能用空运来运输，所以就被逼要用海运。所以我等了好久，它终于到了。这里面总共有从3家不一样的商店，来的产品。我的天，我不行，随便你们明白就好吧。总之里面有3种不一样的东西。So， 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来开箱吧。剪刀很重要。我很怕弄到里面东西坏掉。所以这里有个小包裹，这里有一个比较大的包裹，
然后这个是最大个的，你们看到吗？这个呢就是我最期待的，所以我们就留最后一个来开箱吧。首先第一个小包裹，噔噔噔噔，是手机壳。好，这个是很普通的一个手机壳。然后我还买了三个透明的手机壳。 OK， so 大致上这个是 Happy， 这个是诸事顺利，还有这是小熊。而且这不是我第一次从这家店买手机壳了，我已经从他的店买差不多两三次了吧，这应该是第三次。我很喜欢这手机壳的原因呢，是因为它这里有这个保护相机周边那个玻璃的那个，反正就是它能保护到我的手机的相机啦，所以我就很喜欢，我就不需要再去特地贴一个那种防爆啊之类的，而且我觉得那防爆很容易爆，所以我宁愿用这个，又便宜又好又漂亮。所以我们来换手机壳吧，让你们看我现在的手机壳，也是从这家店买的，可是它，你看得到吗？有点太厚，它差不多是我原本电话的两倍厚哎，因为就是它后面有这个很 fancy 很花俏的一个 design， so 而且我要换它也不是因为它很厚啦，是因为它变黄了，所以我就想就干脆也想从淘宝买一些东西，就换一下电话壳吧。我想用这个熊熊的。我其实很想让我的手机裸身，因为很漂亮我觉得，可是我真的很害怕把我的就是相机这里摔坏，因为这里是玻璃嘛。噔噔，我们来换手机壳。你们看这个 bubble 里面是那个 Apple 的 logo， 你们有没有发现到？很可爱，对不对？而且它你看，超薄了。你们可以顺便看一下我两个手机壳，就是一个新的和旧的差别，你就会知道我旧的有多黄了。就这样。最期待的留到最后来开箱。这个应该是布置房间的东西哦，因为你们可以看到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是 hotel， 就是因为我现在回到 clinical placement 了，我现在就是能够回到医院实习了，所以我就被派到四家末。然后在这里呢，学校就有提供我们的住宿，就是在这个 hotel， 然后我还蛮喜欢这个 hotel 的，如果你们没有看我之前的 room tour 记得去看。然后这是 hotel 嘛，我也不能去画图啊钉东西啊，还是就没有那种舒适的感觉，就感觉很陌生，所以我才会在淘宝买一些就是装饰品啊，让我的房间看起来更温暖，更我的形容词很有限，抱歉。OK， 这贴纸好美，我买了这些卡片，更多的卡片。这是什么？所以我买了一个比较大的卡片，这是比较小的，可是这个有蛮多的，等下给你们看。然后这是贴在墙上的那个贴纸。我还买了什么？这是一个
什么绑头发的啦。然后这个是钉在墙壁上的，可是我应该不会去破坏我 hotel 的墙壁，所以我会想办法看怎样把它挂上去吧。这很美，可是它我没有想到它那么大哎。竟然这么大一个耶，我等下会拍我怎样把它挂上去啊，怎样用这些东西布置我的房间。我实在是找不到一个地方把它挂起来，所以呢我就把它放在床上，提醒我自己要用功读书，不要来床上赖床。是不是个好办法呢？这很漂亮，质感也很好，我还买了一个这叫放上衣服的啦，我也不知道它叫什么，它就是一个收纳篮嘛。它就是这样一个大篮子，因为我在这里我的脏衣服都会到处乱丢，所以有了这个我就可以把所有的衣服都丢进去，然后就可以把它带着去洗衣，超方便的，也很可爱，是黑色的 polka dot， 喜欢。我们来看这只啊，喜欢的贴纸耶，有两种色调，然后这个是它有很多种可以选，我选了这个青春洋溢，所以这一 set 呢它是有不同大小的，就是这两个会比较小，这个会比刚才那个大一点，这个更大，然后这个最大，可是它有一点点就是折到了，可是从远远看应该还好吧。我待会就会去把它挂起来。OK， 现在到这个小个的，它里面好像是有30个，没有错的话。然后我等下也会把那商家店名啊，还有我买的是哪个放旁边，还有在我的 description box 叫我就下面啦。哇，这超美，你们看它就有超多超漂亮啊，我觉得我还是就摆在地上然后这样录给你们看会比较快。其实是叫什么，它是数字油画油彩减压画 DIY 填充照片填色解闷手工手绘礼物定制装饰画，好长哦，它是这个。然后你要加入购物车的时候呢，其实它有很多种，就是颜色分类有经典款26个色，高清就是36到42个色，然后 3D 是42到50色，所以你选了就是颜色分类呢，就下面就要选尺寸，尺寸就有很多，我等下会截图放这里。然后其实这个只要你一下单，或者你还没下单之前，是我的 case， 我是还没有下单，我就去 PM， 我就去联络这个商家，然后我就发我要的图给他，然后他就会告诉我，就是我这张图其实用高清的36到42个色其实就很好很足够了，是最适合的。然后尺寸的话，我本来是要选最小的尺寸，就是30到40
去尝试时，反正他就说我这如果大一点的话效果会更好，所以这是我还没有付款的情况下，所以他就说如果我一付款了，他就会把这个照片拿去 process， and then 我就要就是有他的 steps， 就是 like 他给我一张图，就是我要加他的微信，然后我就可以从微信里面 check 那个照片到出来会是怎样的，然后如果你不满意的话呢，你就可以再去加修改。所以我当天晚上差不多是9点多这样下单，然后我就加了微信啊之类的，然后我第二天的晚上我就去微信那里 check， 然后他就有给我一张图，我就把那个图放这里，所以那张图其实我 reject 了，因为我觉得我们的嘴巴，就我跟我男朋友的嘴巴那里很多青色的，好像不是很好看，所以我就 reject， 我就按修图 or something， and then 我就说我要就是我嘴唇不要那么多绿色还是什么的，我忘记我是怎样跟他讲了，我等一下会 screenshot 给你们看，是很差的华语。然后第二天下午这样子他就修好了，我去 check 的时候哎好了，然后这次呢是我男朋友的嘴唇有一点太红了，然后我就想哎呀人家都帮我改了一次，我就不好意思也再麻烦他，所以我就可能过后用比那个红更浅一点点的红色来自己改吧。所以呀这就是他，我们来开箱。是怎样哇你们看，所以他这里真是看得到啊，就是我，这是我男朋友，这就是刚才我有放在这里的那个图，就它上面是有1、2、3、4、5到40多吧，40这样子，然后它这里就有颜色，所以我不知道是什么，这是彩色笔，就这样水彩笔，然后这个我就不晓得它是什么 liquid， 水水的。每个地步每个数字对应的颜色，你现在绘画前需要把每个数字对应的颜色，要做根据数字区域的不同填上相应的颜色，颜料不需要加水，它只需要一点水开始即可。由于不同区域的色彩不同，为了防止混淆颜色产生的色差不美观，请在换色之前清洗彩笔。那总之它这整张就是教你如何去彩啊，如何保护啊之类的，我超级期待的成品，所以我会录我彩色的过程给你们看，应该会加快吧，应该会要很久的时间来拆，所以今天的淘宝开箱就到这里啦。就到这里之后呢，就会有我拆这个的画面吧，没有错的话。所以大家喜欢这个影片的话呢，请不要忘了点赞、分享和订阅。然后，如果你们喜欢我用华语来录制我的影片的话，你们也可以留言在下面给我知道。然后你们想要我开箱什么啊，还是想要我做什么样的影片啊、饮食啊，还是 vlog 啊之类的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哦。So， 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